各位朋友，大家早！今天是112年的2月5号，好，今天是元宵节哈，元宵愉快，祝大家元宵愉快。不过我们就不大愉快了，给各位看，这都水渍哦。哦，这样今天在什么？在慈和宫啊，我给各位看慈和宫，慈和宫妈祖庙，结果这边靠海边还怎么样？我们早上不到6点就到了哈。你现在看上面很亮，其实上面都是乌云的，有没有？整边都是乌云的。那我刚刚看了气象，好像它今天整天都会下雨啊，所以我们今天暂时摊子是先借他们那个雨棚，借他们雨棚这边摆。那我们现在不敢起锅，因为怕万一他们庙方有意见的话，是不是能继续摆不知道。我们只是暂时先下这边了，然后当然还要看他们庙方的态度，如果他们同意，我们再起锅炸油。那要不然万一他们不同意的话，我们机器打下去是没有办法移动的。哦，我给各位看，我们这机器这地方是固定的哈。有没有？好，这垫脚垫起来，这边是固定的，所以，而且你如果说中途停止的话，这一台这个榨油机有没有？这个在运转了，你中途也没有办法让它停止哦。它不是像说你 CNC 机器或者什么，你一个工件做完我可以停止按暂停，这个榨油是没办法的哦，它都是一整个系列你全部都要直接做完，所以中间没办法停。它如果中间停的话是很麻烦的，所以你如果有看过我以前的影片，大概就知道。哦，搞炸！元宵节快乐！就等一下，我们今天可能就晚一点吧，晚一点再起锅，然后看看庙方这边怎么样，好，再做打算吧。没办法，这路边摊生意靠天吃饭，我们也是靠天吃饭的好了，喜欢施旺长记得帮施旺长做订阅、转发、分享、按赞，开小铃铛。因为今天不得不下摊，又有人订，上个月人家就订1箱了啦，所以一定要来这边打油。好了，我们就看看怎么样。也祝大家元宵节快乐。